亲爱的太阳顺的导师好，全球超马家人大家好，以及正在观看这个视频的有缘朋友你们好。那今天呢是梅根参加108天抽巨蟹卡牌活动的第二回合，今天是196天。那今天也是同样的抽了师父卡牌，与大家分享学习领悟心得，与大家共勉之。原来富有可以很简单，脚踏实地。无论是精神、物质或是灵魂层面的富有，它绝对有各种助缘。当天时地利人和三者具足时，富有的相就会出现。要自己去做实验，开始如法实修，否则说破嘴也没有用。太阳顺的导师，感恩导师的教诲。那在这张卡牌的礼物呢，简单来说就是要懂得营造。因为其实在生活当中或者我们短暂的人生岁月当中呢，其实真的是时间飞快，一天又一天，一秒又一秒的就过了，所以转眼间呢，在回首我们以往的过去的这个历史故事呢，其实我们没有做到什么好的东西留给自己留给子孙。那其实在这个卡牌当中呢，富有的相就会出现呢。那要如何出现呢？就是我们要懂得营造。而在这个生活当中呢，分分秒秒时时刻刻都要以这个半道而行，就是以弟子规的规范来引领着我们在生活上自己的这个进展。那很多时候当我们一步一脚印这样子去落实，一直在调整的时候呢，我们真的会 无形中跟很自然的呢，很多很多的贵人出现帮助我们，然后很多很多的助缘来成就我们的课题，让我们得到圆满，得到解脱。丰盛的光，起心动念。天地是活的，一切都有可能因为起心动念而改变整个局面，所以每一个念头的升起都要格外留意。太阳顺的导师，那其实这张卡牌起心动念天地是活的，那简单来说呢，就是能量场。我们处在这个世间上，这个生活这个地球道场当中呢，其实在《超级生命密码》这本书呢，导师已经有说到很一清二楚，所有所有的一切，所有的眼前的呈现都是能量场。那其实能量场真的是很活的，在一秒间，在刹那间，要把它变成正能量或者负能量，都是在于我们的心。所以一切一切都是出自于我们的心。那其实我们的心真的要懂得滋润好的东西。当我们时时刻刻都以这个正知正念以及正确的方式来过活的时候呢，很多时候我们已经是熟悉了这个道德的教育或者是弟子规这个逻辑观都是对的方法的时候呢，影响着我们的人生的判断以及这个抉择呢，都是在分秒间我们下的抉择，我们所做的决定都会影响着我们的结果。所以其实这一切真的很感恩蔡老师呢，其实在 YouTube 的那个细讲弟子规呢，都有讲得一清二楚了。所以很多时候那个我们生活上的问题都在那边有解答。因为有太阳，立定志向，清楚立定志向，设定好保护今生不耽误自己的方法。无论现在年岁多果，至少在未来所剩的人生岁月中，你会越来越清楚知道，在超级生命密码系统里的路是越来越踏实，且在每一天生活开始的那一刹那间是喜悦的。感恩导师。那的确如此，因为真的接触了超马之后呢，自己的心境真的是
提升了很多，尤其是同样的事情发生，自己的设定、自己的志向还有逻辑观念已经是跟以往有大大的不同，然后真的确实可以感受到万事万物都在祝福着自己，天地都是疼爱着自己，所以真的很感恩超级生命密码系统，然后又能够遇见太阳神的导师，很慈悲的一位导师，所以真的是一切一切的那个路真的是有一道曙光来引领着我们，所以真的很感恩德香女人花将道融入生活。一切都要先从认同自己、了解自己开始，然后再慢慢转变。当观念正确，没有偏误，自己的所作所为才会具体意义，才会具有意义，内心自然也就充满喜悦。这就代表你已经将道理融入生活中。太阳神的导师，这就是修行哦。就是将真正的道理要融入在自己的生活，也唯有这样子，也唯有如此，我们才能够一直一直的往上提升，往上爬。那很多时候都是因为自己的逻辑观狭窄，也不晓得如何当一个真正的人，有爱心啊，就是有这个道德的人，所以很多时候我们会遇到阻碍。那这一切呢还来得及只要我们愿意这个改变学习蔡老师，跟蔡老师学习，还有太阳神的导师的这个观念呢，走呢，跟着天地走呢，一切一切都会改变的所以再一次感谢大家的时间今天是每个人的分享，感恩。